从未见过这么恐怖的海钓现场。来人出海捕鱼，竟然发现一条3米长的蓝鳍金枪鱼。这种鱼不仅体型巨大，并且在海洋中非常狡猾，给不少渔民造成了非常大的困扰。今天罗宾船长就打算将它捕捞上来。罗宾船长根据多年的捕鱼经验，发现了这片海域中有大量的海鸥在觅食，判断出这里可能存在着蓝鳍金枪鱼。于是罗宾船长拿出诱饵扔到了海中，静静地等待金枪鱼上钩。仅仅过了半分钟，就通过水下摄像头发现一条金枪鱼咬住了鱼饵。罗宾船长抓紧走到船尾，摇动了线轮。此时的他并不着急将金枪鱼钓上来，先任由大鱼在水中自由游动。只见线轮在大鱼的拽动下飞快旋转，在水中不断的变换游动方向，想要甩开渔船。殊不知这一切早就被罗宾船长看穿。由于运动量极大，很快罗宾船长就脱掉了外套，准备和大鱼来个硬碰硬。此时他已经不再任由线轮自由转动，而是开始有规律的收放鱼线来消耗大鱼的力气。水下摄像头也清晰的看到大鱼正在努力的挣脱鱼钩，一旁的同伴也在帮忙回收鱼线。此时大鱼已经将要浮出水面，经过长达1个小时的搏斗，这条大鱼明显已经没有了力气继续挣扎，此时只能任由人类宰割。罗宾船长本有机会将它抓上来卖个大价钱，但令人没想到的是，他却剪断鱼线放走了大鱼。原来是他的船后面早就抓到了一条体型更大的蓝鳍金枪鱼，而罗宾很快就将它拖回了港口进行售卖。检验的工作由当地的官方人员进行，罗宾身后的这条巨型金枪鱼随随便便就可以卖到100万美元。在工作人员的协助下，这条鱼就最后一次离开了水面，接下来等待它的将是人类的生产加工等工作。蓝鳍金枪鱼的鱼肉有着世界顶级的口味，是全世界食客争相购买的鱼类品种。这条鱼称重后重达300公斤，但具体能卖多少钱还要看金枪鱼的肉质如何。随后工作人员就拿专用小刀对鱼肉进行取样，而车间的主管老头则拿出捕鱼电锯进行切割。但令罗宾更加意外的是，这条鱼竟然要被运往日本，大概率是小日子也知道自己家门口的海中鱼类并不能食用。随后工作人员又将大鱼的尾部切割下来，同时还用一根细管疏通了大鱼的动脉，以用来接下来的冲洗血液的步骤。在以上的工作完成后，大鱼就要被填满冰沙，再将它放入事先准备好的冰盐水中，静静的等待下一个接收它的商家。